为了鼓励银发族能够参与正当的休闲活动，花莲市公所特别补助花莲县老人会举办了112年度市长杯撞球锦标赛，吸引了退休的银发族踊跃的来参赛，甚至有90多岁的阿公也到场，不忘一起来推杆，透过以球会友的方式来增进情谊，运动筋骨，也达到乐活人生的目的。一杆进洞一当年，花莲市公所为鼓励银发族参与正当休闲活动，特别补助花莲县老人会举办12年度市长杯撞球锦标赛。随着疫情解封，十日热闹开打，甲乙丙丁戊五组竞赛，参赛年龄层从65至90多岁，近百位银发长辈人手一支撞球杆，包含90多岁的阿公也拿着球杆等着开打，架势十足，也蓄势待发。因为我们今天市长他带队到我们北海道新的友好城市，叫做串鹿市，大家有听过在哪里吗？那个丹顶鹤非常的有名啊，那没有办法到现场在此要跟各位致意。那么我们市长一直非常的支持我们老人会的各项的活动也希望后续未来持续来跟我们老人会继续合作，来打造我们花莲是适合移居退休的一个城市。我们这次的比赛总共分为五组，有这个100点的到60点的，有95岁以上的有95以上的长官，所以我们这次也要感谢我们花莲市公所市长的那个经费，所以让我们这个比赛能够如期的进行。我们也是希望老人家能够在不管是在撞球桌球方面都能够活动让老人家的身心都能够发挥出来。市长魏家彦日前也前往花莲县老人会会刊，关切户外运动空间需求、硬体设施的增建改善。花莲市公所会竭尽所能，在有限资源下为老大人争取福利，也鼓励银发族踊跃参与社区活动，增进身心健康，交流情谊，乐活人生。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